阿爸，哎，别拾掇了，赶快走吧，咱走吧，咱等一下别到那飞机赶不上去了。好，你给衣服换换嘛，不能穿这衣服去。那换衣服。啊？那热了，你穿这不热坏呀？好好好，不是，西服我给你找好了，你给那西服穿上呢。换衣服。啊，咱出去穿西服好看呀。好。阿姑这家都交给你了。不要紧，你放心，走吧。那肯定放心，交给你都不放心，能交给谁放心呢？咋的？你看，那他那是啊？咋你都不高兴了？咋不高兴嘞？俺等了明儿放暑假再出去。从我早上我下来我都看见张雨婷都有点不高兴了。可是张雨婷，你要这样想，这次出去是为了以后能有更多的时间在家陪着你，你说是不是？耶，你看把这身穿的跟董事长样啊，张涛。人家董事长呀。哎，这身穿好看。好看。阿爸这次出去别等一下带个老婆回来哦，全都一样去。好啊，待会儿叫你负担去。只要你能带回来，我都愿意给你负担。哦。好，走走吧，来，等一下赶不上了。人家走吧。走了，张婷，你送送。对。好，给茶杯给你爸吧。走了，姑。啊，走吧。啊，走了，啊，拜拜。走了，拜拜。拜拜。家交给你了，姑啊。啊，拜拜。情似有几场，能把风原谅。哎，阿爸。哎，第一次带你去坐飞机，心里可激动哎！那咋不激动？我激动了很啊！我今夜里都没睡好觉。你激动得很啊！谁想到用还快撞飞机？你这看我用连儿媳妇都举不到了，没打算娶这儿媳妇了，想个媳妇还带着我去坐飞机，我这撞飞机来得谢俺媳妇啊！你谢我呢哈？要不是你，咋能会我坐上飞机？我跟你说，阿爸，你不应该谢我，你可知道？你应该谢咱们这些家人和朋友们。如果没有他们的支持和喜欢，别说你坐不上飞机了，我都不一定能坐上飞机这辈子。好，谢谢家人们、朋友们啊！我的找他，你看咱爸，废话很在现在会说的人了是吧？我跟你说，见了世面都不一样了。到出去咱大伙都不一样了。对。我们现在到机场了，关键是咱咋做咋弄？问呀。跟谁？这连个人都没有。真的服务员，哪有服务员？服务员。那不叫服务员，那叫啥？人家乘务员。叫乘务员。乘务员不是在那个飞机上吗？这个是啥？这也叫乘务员。也叫乘务员。嗯。咱不能光走啊，咱看看问问去啊。啊，取票嘛。那有客服，没客服。好的。问下了啊。好。往前走50米。啊。咱第一次，第二次咱都懂了呀，对吧？对。凡事都有第一次嘛，是吧？你那个身份证给我。好嘞。来，阿爸身份证给我。来，站等我，我取票去啊。你别走啊，别跑丢了啊。3个票取好了，然后那个要托运，越托越好了。那托运费好贵啊，我跟你说。多少钱？咱那几个夏天的衣服，我就带2套衣服，120。120块钱，那么贵吗？早知道咱啥都不带了，到那买2个短袖全部都管了。对呀。这边不得买2个短袖。哎，我带着，下次知道了。凡是第一次不知道，第二次不都知道了吗？对吧？凡事都有第一次。对。好，走吧。走，俺爸都带逛会儿走。好走。没有到机场来过是吧？啊。对。我没见过。你曾盛开过，可知人在心从此苦度过，江南花雨。家人姐妹们，我们要去登机啦！我要去登机了。张涛，你看咱爸跑走都快你了，也不懂咱了。
就在看飞机长啥样的。阿爸，你走那么安呀？你走那么快？好长呢，好长，这比火车还长吗？那是的，是往上学比火车有那啥一点。一场纸伞回头望，千年无一香。阿爸可晕机？啊？可晕机？我不晕。不晕就好。小人，我们到地方了。你们兴奋的，你知道吗？兴奋，你不兴奋吗？想明个可以看到大海，是吧？看到果园，我一点都不困，一点都不累，我跟你说。没形象，人家说你没出息了，你知道吗？咋没出息？你不问题，你不困，我困呀。阿爸困了吧？困，咱都想困了。困，咱睡吧。困啥？你想想，你看一望无际的大海，是吧？一眼看不着的果园，是吧？心情都好狠，我跟你讲。你不休息好，明天咋去看海？你不休息好，明天咋去咋去果园？好，休息。对呀、好吧。好，阿爸也洗洗睡吧，阿爸啊。好，好好休息，休息好了，明天带你去看海月啊。好。你也睡呀、我兴奋的睡不着了吗？我真有点睡不着了。好那想想那大海，一望无际，没一眼看不到的果园。你个样子，那你不睡，俺去睡了啊。啊，你睡吧。我也睡了。你睡我也睡。阿爸，早点休息啊。好。